这，甘着分开行，幸福才会做你的新娘衫。算了吧，忘了吧，不想再牵挂，就让它这样结束吧。话到这，伤心只有家己写，痛苦不免予你来吃。痛了吧，累了吧，我真想不管它，就让自己再找一个家。无你我像一只皮口的乌鸦，他天啊那，他天啊那，是我一生拢想要叫的名。总是在耳边飘过那短短嘶哑的呼唤。韵如啊，林志文哦，是一个有情有义的人啦。爱对你好，你千万唔好甲拖落水呢。到时阵哦，迄对母仔囝若找宝，看要安怎啦？是伊亲嘴答应我的，毋是我逼伊的。啊，毋过，好啊，兰妈，有林志文你甲我斗相共，等于是规个人家做我的靠山，要对付迄对卑鄙恶毒、无血无目屎，绝对会去用乖乖死的母仔囝，我稳赢。你莫有随讲别人，无随讲家己。即摆是咧讲啥？我是咧讲你啊，遮尔嚣摆讲大声话，你家己哦嘛无咧活好啊。你过去做遮尔歹代志，我完全毋知要安怎反省。你好啊啦，好啊啦，韵如啊，啊宝娜是为着你好呢。啊，伊讲的话吼是较歹听，啊，这话你得记在心肝头呢。是啊，韵如姐，你敢知影？阿姨真正足烦恼你的，伊为着你哦，头毛毋知落偌济气啊呢。我看你要开始念经忏悔，我一寡用着才对。好啊，我无想要甲你讲啊。飞机张航杰哦，即摆已经去用掠去关啊，我算是出一口气啊。若搁继续甲你冤家哦，会影响到我的好心情。安尼听起来，你根本就是毋知影悔改嘛。今日落去哦，你早晚食着鸡。妈，时间差不多啊，我先送你去检查室。哎，等下啦，我做回去。唔免啊，等一下你搁甲我冤家，会直接去影响到阮妈，你莫回来哦。来，乖哦，即马天气变冷啊，加食一罐哦，补充热量。你来啊？想袂到你家饲到遮尔大只，佮变遮尔大颗。看起来这段时间你真正有用心要照顾伊哦。那安尼，我嘛当甲遮安心交互你，继续去别个所在照顾其他人。哥哥，要是我应该叫你交阮啊，你是不是应该爱互我一个解释？这件代志，我另外咧找几个解释互你听。我佮其他代志还无闲，我先来走啊。哥哥，咱当时哦变到这么生疏啊，现在变成就因出共款，佮做朋友啊。咱当然也是朋友啊，只是我认为咱应该保持一点仔距离，安尼咱友情会当更较细水长流。转头陪你记得欺负狗，快点做事！快走！唔是安尼啦，
等下。喂，你创啥？你创啥？创啊啦，放手啦！你不准走啊！你这是有够唔？切！哎，卖走！奇怪呢，恁这查甫人拢对我较有兴趣哈。我见过你哦，若是搁对我开来手来，我绝对无放你耍。那你答应我，以后不准哦，搁去流浪狗啊！去流浪狗，要写讲啥？好不好呢啦？你若答应我，要去流浪狗，我交我身躯顶的钱给你。钱？真假？我这个人讲会到做会到，只要你以后莫搁去流浪动物，这钱就是你的。要唔过以后你若是搁看到你欺负流浪动物，我绝对去检举你，违反动保法。那呢，我就无客气哦。谢谢。卖走！喂，你土匪啊！摕着钱锁叫狗，起来你！小花，出来啦！搞出来啦！一搞出对吼，你给你猎狗行为哦，来录落来，举发你。小花，出来有听到无啦？我跟你讲啦，你安尼一年生要过来，体身体袂堪的。姐姐跟你保证，我带你结扎了后，袂搁甲你等回来。啊，然后我再去替你找一个好人家，保证你幸福一辈子，好不？给，来啦，来啦！原来是我误会伊啊 ，Maggie。恁这狗妈妈真飞毛腿呢，拢没有甲你拍招呼，你就知我无看人。没礼貌，叫我狗姐姐。哎，是讲嘉文啊，我一阵仔无看到你，尔你会变甲这色吧？无法度啊，像个你这狗姐姐哦，这么美丽，叫你刺激着，同安认真打扮一下。莫伫遐拉咧啦，车底有一只小花，紧的倒三缸甲伊骗出来啦。啊！来，进去来。我来棒棒。哎呦！赞！今仔日真正是有够好运呢，拄着你来甲我斗三工，而且哦，我拄好拄着一个伴啊，互我袂少钱。我看伊亲戚的过6张哦，拄好应付这只小花的医药费。赞！你讲的伴啊，你了后壁？有熟悉哦。我这个朋友伊嘛真有爱心，啊，不过伊伫动保界哦，算是菜鸟，所以唔知影除了饲只流浪狗以外，带因去结扎，还是做一寡医疗措施，嘛是帮助因的方式。你好，我叫林志文啊，歹势啊，拄则是我误会你啊。哎，不要紧啦，是讲拄则遐个钱。啊。拄则迄钱哦，既然你想要带这流浪动物去做结扎，你当作是我对这个流浪动物爱心之情啦。我欣赏你。无安尼啦，我叫Maggie啊。以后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，包括你若是对流浪动物有啥物需要请教的所在，尽量说我不要紧。啊，我先带小花来看医生。哦，小花，你真正有够重的。
刚正好，你竟然刚刚打电话来哦！我跟你讲啦，你利用阮小弟啊去做人头进行内线交易的代志，已经互我抓包啊啦！啊，唔得好，较早我先发现，啊，若无阮小弟啊，假使若出啥物代志，我绝对甲你五马分尸。你先听我讲。咱两个无啥物通好讲的啊啦，非得咱两个合作到这为止。敬告你哦，赶紧保护我款款的死出去。啊，若无等到我转去到阮兜，若看到你的时阵，恐惊就毋是五马分尸这么简单啊！到时阵哦，我就敲电话给顶边迄两个兄弟啊，来招你泡茶。恐惊最后你会变成是小波块，连尸体拢找无。我合作会用的啊，但你之前我替恁家底下赚的钱，我要给一半。你敢？这张账号真是太过兼垃圾，比骗小人呢！哎呦，我当初哪会相信伊啊？这目睭青的，袂用的。啊，万一若真正甲钱摕一半走，那安尼，我对阮小弟啊要撞我学费，毋都无够啊！啊，我还是赶紧来找一下外路趁钱较要紧啊！啊，对唔对？我还先送小花来去病院，剩的以后再去讲。我到底是偌济钱呀？林志文。